对不对？来哦，哇，赶快来！今天是这里图书馆怎么这么长的队伍哦？来到我们的神冈分馆，台中市立图书馆，来看一下今天图书馆要做什么？哦，玩游戏哦，戳戳乐。来来，应该从前面往后拍。来，我们的摄影大师从前面往后拍。戳戳乐，要戳没有用过的，他一直很想来戳。你有这个是神冈图书馆，来来来，有没有？好，来小手手，好可爱。那你用小手手，好可爱，好可爱的小手手，一起姐姐摸一下，朱老师，好，来接下来，来我们哇，大家都在排队，对不对？好来，大雅志工，大雅志工队，是我们。我们是台中市家庭教育局的家庭教育志工，来扫描我们那个官方卖的官方网站，就可以送礼物。你们看到太阳太大了，所以我有好多礼物，口罩还有笔，可以扫描就送，对不对？而且什么？卫生纸是不是？手机套，哦，赶快赶快，好不好？来，其实每一摊几乎都可以拿到礼物。挤的手中已经拿不动了哦，还有来神冈农会，再介绍一下啦，我们神冈农会很厉害哦，好来，我们的今天特别推出了我们的这个蜂蜜，是不是？有没有去喝啊？比赛冠军的蜂蜜，是不是？比赛奖台湾风华，还有芳华森林蜂蜜的，今天都有一些特价，欢迎大家来了解，大家来询问好不好？神冈农会好蜜底价。我的电视台啊，那非常感谢电视台啊，特别亲切的来到我们今天航海女神尊堂话演艺，我们旁边还是要来我们很重要的来林佳李博，好来到我们前方，来我们摄影团队，摄影大哥，摄影团队。这条队来，我们大家排这么长的队伍，打卡女神是为了谁？不是为了琪琪，也不是为了我们的金曲歌，是为了这匹马。